第四课，我的大树。第一部分，课文。少女时代想过嫁这样一种男人，他必须像一棵大树，让我在上面筑一个小巢，像鸟儿一样与他朝夕相处。但当我结婚后，才知道我的丈夫和大树相比，有着无法缩短的差距。丈夫的五官是这样的：眉毛一浓一淡，眼睛丁点大小，却不是近视眼，也就不能戴上副眼镜挡一挡了。人们都说鼻子大的人运气好，他的鼻子不仅大，而且略微朝天。丈夫的一双耳朵像两张芭蕉叶，据说双耳到尖的人有可能成为帝王，但我对此不抱什么幻想。他只是一个骑辆破自行车早九晚五的上班族，就算有一天恢复了帝王制，皇冠也轮不到他头上。他的两片厚嘴唇还让人满意，因为他们说尽了甜言蜜语。每天我最爱做的事情是将他送出门后，趴在阳台上看他摇摇晃晃的背影，看他很吃力地骑上自行车，慢慢地汇入车流中。他有时冒着出交通事故的危险回过头来匆匆看一眼趴在阳台上的我。对于丈夫，我的女友叶子有这样的评价：三星牌的，看着恶心，想起伤心，出门放心。当我正式通知家里人我要嫁给他时，母亲的身体轻微地颤抖了一下，眼睛红了一圈。母亲是有理由伤心的，假如我有机会成为别人的母亲，我也不愿意自己的女儿嫁给一个丑人。然而母亲最终也知道，婚姻这东西是经不起理智分析的，它是上帝打出的牌，全无道理。嫁给他时我21岁，婚后几年我居然还长高了2公分，而他的体重则是以每年5公斤的速度增加。因为结婚时真的年轻，彼此心中便有一种共同长大的感觉。我们虽然相识在少年时代，但我认为这段婚姻并非是冲动的结果。因为我想，一个女人最最要紧的是从头到脚，从内到外去了解自己，明白什么是适合自己的，什么是非分之想。丑人何尝不是女人可依傍的大树？第二部分，选择正确答案。根据录音及其问题，在 A、B、C、D 四个答案中选择唯一恰当的答案。1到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最近一份调查显示，上海人的体态正趋于肥胖。调查发现，只有47%的上海人觉得自己的体态适中，而37%的人士在为自己的肥胖发愁。留学人员、国企经营者、机关事业单位人员和三资企业的高级管理人员排在体重超标男性的前4位，可见肥胖是与收入成正比的。在这些体重超标的群体中，有30%的人士准备顺其自然，55%和12.7%的人士分别打算通过体育健身和调整饮食结构减肥，2.3%的人准备服用减肥药。一，上海人的体态有什么发展趋势？二，收入和肥胖之间有什么关系？三，在体重超标的人群中，准备减肥的占多大的比例？
四到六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根据奥地利国际应用系统分析研究所的最新预测，全球人口的增长速度已经呈现减缓趋势，但老年人口异常增加的情况仍会持续下去。三年前在开罗举行的联合国人口讨论会估计，在下个世纪内，全球人口总数将达到120亿，但是奥地利的这家研究所公布的分析报告却说明，由于全世界生育率的持续下降，全球人口总数将不会达到预计的120亿。四，全世界老年人口的情况是怎样的？五，在开罗举行的联合国人口讨论会做出了什么估计？六，奥地利的那家研究所为什么会做出不同的估计？七到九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到了21世纪，可能出现一种进餐规律，人们吃饭是从吃新鲜蔬菜、生蔬菜或水果开始的，经常伴着生蔬菜吃的是发了芽的小麦，因为小麦发芽时所产生的维生素不但可以增强人的抵抗力，而且能促进性激素生成。21世纪的人爱吃较清淡的食物，但尽量避免吃精加工的粮食。早餐有面包、精肉、火腿、鸡蛋等富有营养的食品。在今天的人们看来，21世纪人们的午餐几乎是现在穷人吃的饭，不喝汤，而喝水果汁，然后是精肉、蔬菜、水果、面条、咖啡。晚餐主要是凉菜、生蔬菜和果汁。21世纪的人吃饭较少，按照现在的标准是处于饥饿状态。七，到了21世纪，人们吃生蔬菜时还吃什么？八，21世纪的人们尽量避免吃什么样的食物？九，按照现在的标准，为什么说21世纪的人是处于饥饿状态？十到十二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澳大利亚一位语言学家警告说，如果不采取措施，在今后的100年中，世界上90%的语言将会消失。他说，人口的迁移、混居以及世界各地人们之间的互相交流是导致许多语言消失的主要原因。另外，也有人自动放弃了自己的母语。目前世界上大概有6000到10000种语言，但是按现在的趋势发展下去，他预言全世界最终将只剩5种核心语言，即英语、西班牙语、德语、法语和汉语。他说，努力保持语言的多样化，对科学研究和文化发展都具有重大意义，因为研究表明，使用多种语言的文化比单一语言的文化更为发达。十，导致许多语言消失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十一，那位语言学家预言全世界将剩下5种语言？十二，语言的多样化对文化有什么影响？频繁的国际航空旅行和全球化的食品贸易。四，人为的森林破坏以及病菌抗药性的增加等。十三，世界卫生日从哪一年开始的？十四，今年卫生日的主题跟什么有关？
15。多少种具有高度传染性的疾病已被确认？16到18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最近几年，美日英德四大国际民用洗涤剂公司吞并了中国大部分大型洗涤剂工厂，产品占据了中国洗涤剂市场的半壁江山。然而，这些发达国家已不准生产高磷配方洗涤剂，这引起了我国环保专家们的注意。与此同时，我国水体富营养化现象严重，水中磷的含量越来越高，水的透明度下降，造成了鱼虾大量死亡，饮用水源恶化。水中的磷从哪儿来的呢？研究发现，在我国封闭半封闭的水域，特别是城市周围的湖泊中，生活污水是磷的主要来源。我国每年大约消耗固体洗衣粉300万吨，液体洗涤剂100万吨，其中的磷被排放后变成了可怕的污染源。16，什么引起了我国环保专家的注意？17，关于水体的富营养化，下面哪句话录音中没有提到？18，我国每年大约消耗固体洗衣粉多少万吨？19到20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世界卫生组织最近发表的一篇分析报告认为，长期喜欢高糖食物的人，平均寿命要比吃正常食物的人少10到20年。因为糖是酸性食物，能改变人体的酸碱度，降低人体的抵抗力。吃糖过多，影响体内脂肪的正常消耗，造成脂肪堆积，导致肥胖症及血管硬化。过多的糖还能加重肝脏负担，引起腹胀、腹泻，阻碍了其他营养成分的吸收和利用，并能降低人的食欲，使人产生饱胀的感觉，影响了其他食物的摄入量，导致人体多种元素的缺乏。19，这段话的主要意思是什么？20，吃糖过多为什么会导致人体多种元素的缺乏？